花莲县玉里镇赤科山富里乡六十石山两大高山金针花季十号正式登场了，恰巧搭上了县政府振兴计划，预计赏花人潮车潮将会增加。而玉里警分局也在今天同步启动相关的交围管制措施，并安排了防诈防窃防暴与行动派出所服务，要给赏花的游客全方位的安全守护。富里乡六十担山以及玉里镇赤科山翠绿的金针园区山头，现在也开始逐渐变成黄澄澄一片金针花海的美景。花莲南区两大高山金针园区一年一度的花季十号正式开锣登场，玉里警分局也同步启动相关交围管制措施。玉里镇赤科山交通管制时间定为八月十号到十月十三号，共六十五天，每天早上八点到傍晚的五点，山区道路全面禁止甲乙类大客车通行，而汽机车上下山则采双向通行。富里乡六十担山交通管制时间和赤科山相同，禁止车种规定也与赤科山一样。不同的是，汽车是采单向，机车采双向通行。而管制期间，赤科山以及六十担山红线区禁止停车。此外，玉里警分局侦查队也将不定时规划便衣防窃、防暴勤务，或遏止非法揽客情势发生，让民众安心赏花。不管道路交围管制措施，还是防诈防暴防窃，或者设置警察服务站等服务规划，玉里警分局可说是做好做满，提供全方位的安全守护，让赏花的游客民众都能安全无虞，尽情享受花莲花季盛开的美好。记者综合报道。